今天来看一下没有后挡板的三轮车是怎么装满的。首先呢，咱抓了一块大的放在了后边，起到一个挡板的作用。因为没有后挡板的三轮车，你想装的更满一些，必须先把后面堵住。所以呢，咱现在要抓一些比较碎的料，不用太大，把后面的高度先装起来。如果说抓太大的话，很容易往下滚，也装不起来。这个时候呢，咱把后面装起来了，再去装前面。前面装多高，后面有高度堵住了，所以说呢，一些碎石就不容易往下滚了，这样才能装得更满一些。如果先装前面的话，前面的高度装起来了，你再去从前面往后装，那样的话一些石头很容易往下滚。最后呢，咱再抓一铲，把一些欠缺的地方补一下，就算装满了，然后摁一声喇叭，三轮车就开走了。